对，帮大家吃的。现在我2块钱了。我下去了。那下去2块钱。来，洗衣液已经涨价平方。洗衣液已经涨价。
อ
下面是他的名字。所以你们今天晚上去丽江古城也有它的这个照片性质，你先把这几个字拍上，再去看看这几个字，你会发现同一个人怎么会写出这么大的区别？我只能这样回答各位，领导。原来的商号，原来的餐厅，原来的人家，原来历史上最悠久的百年老店啊，就在这了。然后自由活动的时候，你们喜欢历史的，可以经常来唱。鱼呢？18岁，你爸妈都叫。没有办法。奇特语音。我买了一个银镯，也是这么花的。没有。一会儿过车来，我这来。
口，将来到口岸的。ta để buổi tối nay để bán đại ở đấy.
Thank you.